今天要去哪？是的吗？对。请问我们介绍一下今天要去哪？用你标准的普通话。用我标准的普通话。我们这边是要去世界文化遗产，叫做松坂御城房屋。好。然后还有要去一下日本的三大神宫之一的伊势神宫。嗯。然后呢，我们会去到伊势的怀旧街，还有伊势的一个展望台。嗯。对，就大概是这几个主要地方都相离得比较近。嗯。先要跟大家介绍伊势旧街吗？伊势旧街是中国有，都不说错了，是在日本有80,000多的，是在日本神社里面。80,000多座神社里面号称是第一的，是日本的神道的中心。日本的神道怎么说呢，就是说白了就是类似于我们的佛教和我们那边的寺院。好，介绍完毕了吧？好了，介绍完毕。对，今天会没有前面那么几天那么匆忙。我们已经到了这个松坂御城。哦，对。这种就是以前武士住的房子，你看这就很多很多间。那下去，今天周一关掉了，今天周一他休息了。你要去哪里？我们现在吃午饭。Hello， 现在我们来到了伊势神宫。不用解释了。不用解释了吗？不用解释。你去到哪里？它其实就是一个像很大的一个森林。好，开始。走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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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面的水超清的。这个椅子好像动漫里面谈恋爱，然后坐在上面，很惬意的感觉。这个，多可爱。哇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展望台，就可以看到刚刚那个伊势这个地方。哇，前面是太平洋和伊势湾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类似比较大型的度假村之类的吧，还能泡温泉什么之类的。我们到了房间了。Hello。看见卫生间，咦，是分开的。Hello。吃早餐啦。本来每天惯例是喝咖啡，但今天没有了，喝一个这个可能是茶的东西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多了，北京时间7点多，现在我们要前往大概就是大阪的地方。Hello， 现在我们来到了京都，我们要先去这里，然后下午才去大阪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，有800年历史的一个
一个唐朝的建筑物，一个寺庙。里面是要脱鞋子的，然后这位小姐姐就是发鞋子那个胶带放鞋子的，然后我觉得有点麻烦，所以就懒得进去了，那不进了，在外面看一下好了，逛一下。在便利店里面，然后打算买一些零食回去以后，然后现在拿到了这么多，我还买了一些酱料回去给我爸煮菜。我刚发现这一个珍珠奶茶耶，里面真的有珍珠，然后买了一个，等下就立刻喝一下。然后它这里还有根达斯，你看一下，才272。现在是下午的1:30，我们来到了这个城堡。我们现在在那个大阪城里面，感觉就像公园。这本来就是大阪公园啊。哦，这样子吧。现在我们正在走去新斋桥，前面就是我们导游。简直是天堂啊！这也是该在新斋桥花了一个小时花的，根本就不够时间逛嘛。现在是5:30，我已经饿了，非常的饿。然后现在我们得去神户了。到神户了，今晚在吃饭，吃饭，吃饭。Hello， 这个小嘴，我们吃到这个吃饭地方，而且又是吃好的东西，觉得自己整个人就无敌上火。然后今天主要是想吃一下神户肉，牛肉。牛肉，然后那个是12000，也就是得有730。我跟你说有点点贵，但是我觉得毕竟买这个还是试一下吧。然后，哎，太近了，这个老师要不停对焦。这样子，那我现在就要吃饭。这一块就是神户牛肉，我们讲一下我们的烤肉师。现在是晚上了，9点不到、哦，我们回到酒店。这是在日本最后一天。正在收拾东西。Hello， 现在是第6天早上的6点钟，
我现在要收拾东西要去机场了。有那么不怕早没有洗头。天都没有亮，到机场了，今天居然下雨了，之前我们前期都没有下雨的。 OK, check the Hong Kong, thank you. Thank you. 所有都是白色恋人。